娘，我就是嫁给乞丐，也不要嫁那找死鬼！这要是不去，往后我们在城里也没有活路。这可是永安侯府，动动手指就能碾死我们。你们要是逼我，我就一头撞死在这柱子上。岳父啊，你妹妹年纪还小，身子骨也弱，你一向是个懂事的。所以呢，父亲是想让我替青青去冲喜，嫁给那个将死之人。逆女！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由得你挑三拣四！来人，把他给我绑起来，换上喜服，明日一早塞进花轿里。要是敢跑，打断他的腿！他们以为把我推入了火坑，却不知我天生体质特殊，是能活死人肉白骨的良药。哪怕是半只脚踏进棺材的人，沾了我也能长命百岁。沈家，你们欠我的，我迟早会一一讨回来。而永安侯府就是我翻盘的底气。听说了吗？小侯爷昨晚吐了一盆血，连太医都说熬不过今晚了。真是作孽啊！这沈家姑娘进门，怕是连新郎爷的面都见不着，直接要跟公鸡拜堂喽。跟公鸡拜堂也好，省去了应付将死之人的麻烦。落轿！沈姑娘，我来接你下轿。实在不好意思，我身子骨太弱，实在没办法背你进去，委屈你了。在沈家，我被当成随手可弃的垃圾，而他明明连站稳都困难，却在为不能背我入门而向我道歉。我知自己现在这副模样配不上沈姑娘大好年华，只是父母一片苦心，为了我四处奔走，我不忍他们失望，才顺从了这冲喜之事。我已经备好了足够的盘缠，待一会儿仪式结束，算是全了父母的心愿。之后，沈姑娘去留随意，委屈你了。他这么考虑周全，宁愿自己扛下所有，也要给我一条生路。看来我没有选错人，不委屈。再这么走下去，这短短几十步路，真能要了他的命。对不住，沈姑娘，容我喘口气。世子爷，世子爷，您撑住啊！快拿身片来！不如我帮你进去吧。什么？啊！沈姑娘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快放我下来！于理不合。我在家里重活干得多，力气大，你这身子骨轻飘飘的，不会摔着你的。走着。爹娘，儿子把沈姑娘带进来了。等等，沈家姑娘，画像上可不长这样啊！你到底是谁？侯爷说的对，这眉眼这气度，完全判若两人。沈家莫不是吃了雄心豹子胆，敢在冲喜这种大事上领带逃江？完了，提家的事情要败露了。要是被赶出去，我又得回到那个吃人的沈家。侯爷，夫人息怒，这画师作画总是有出入的。民女确实是沈家之女，画师可能凭想象多润化了几分。一派胡言，欺瞒侯府，这可是大罪！来人！爹娘，这位姑娘既然是从沈家花轿上下来的，
那她便是儿子的结发妻子。至于画像，也许是画师手拙，儿子觉得眼前的人比画上更好。长这么大，这是第一次有人站出来，毫不犹豫地将我护在身后。可是叔伯，此事事关重大，万一……爹娘，莫要因为这些无关紧要的小事误了吉时。若是错过了时辰，冲喜的兆头可就不好了。侯爷，叔伯说的对，不管他是谁，既然进了门，先把堂败了再说，救儿子的命要紧啊！罢了，陛下，唱礼。一拜天地。这是玉气膏，涂在伤口上，利于止痛和恢复。你真是个大好人，像你这样的大好人，就该长命百岁。长命百岁，不过是苟延残喘罢了。答应你的盘缠，我一时拿不出太多现银，不过我已经安排马车在侯府后门等着。今日之事因我而起，往后也该由我来负责。父亲早早为我挑好了墓地，就在西山。等我死后，想来陪葬的好东西不会少。这钥匙你留着，姑娘若是以后缺钱了，想要什么去挖就是。不过西山那条路崎岖难行，还常有野兽出没，姑娘去的时候须得小心些。哪有人在新婚之夜撺掇自家新娘子以后去挖自己坟墓的？小侯爷这心胸还真是异于常人。我不要去挖什么坟墓，我现在就要前进。什么？顾公子满腹经纶，可曾听过一句话？什么话？春宵一刻值千金。不行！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只是想帮你治病，我真的不是有意要气你的。沈姑娘，我没有嫌弃，我只是……我知道，我真的只是想要帮你。我的体质很特殊，只要我们给我把它拿下！好一个沈家，真是吃了雄心豹子胆，竟敢骗婚骗到我们侯府头上了！娘今天一定要给你讨个公道。他们沈家收了我们侯府那么多钱，却不干人事，哪有这么便宜的好事？收了钱？昨日爹逼我替嫁，只说是侯府强权逼迫，绝口未提钱的事。原来已经是他们换取荣华富贵的筹码。筹码。死丫头！是伺候小侯爷的，不是让你来当主子的。你看看你干的好事，竟然把小侯爷气吐血了！你的心怎么这么毒啊？我嫁进来后，为了这个家任劳日怨，对你视如己出，就连你抢了青青的婚事，也不敢说什么。你怎么一来侯府就闯下弥天大祸？姐姐，你嫌弃家贫，想要过好日子，妹妹成全了你，可你怎么能这么自私，不管一家人的死活啊？若是小侯爷有个三长两短，你让我们沈家上上下下几十口人怎么活啊？那你们说现在怎么处理？顾夫人，一人做事一人当，这死丫头您随便处置，就是要她的命，我们也没有一句怨言。还请您不要迁怒沈家。
至于我这二女儿青青，今日刚同一位前途无量的举人老爷定下了婚约，怕是同小侯爷无缘了。爹，我难道不是你的女儿吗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沈老爷既然这么急着撇清关系，那便写断亲书吧。他既已与我拜堂成亲，便是我顾书白的妻。以后无论我生死如何，她都是我们永安侯府的少夫人，同你们沈家再无半分关系。书白，你疯了吗？他可是个灾星啊，留着他迟早会害死你的，绝对不能把他留下。娘，儿子不信那些所谓的灾星之说。若是真有天命，为何您十几年如一日的吃斋念佛、虔诚祈祷，也没能换来儿子一具健全的身躯？夫人，过来，来我这边。沈老爷还愣着做甚？笔墨纸砚早已备好，赶紧写断亲书，可别为了你们这些不相干的人，耽误了我的洞房花烛夜。拿好。小侯爷，您看这词间事了，我们就慢着。沈老爷，侯府送去的那些聘礼是赠予我夫人的，既然你们如今与她毫无瓜葛，明日我便派人去沈府，将聘礼如数取回。闭嘴，走。沈姑娘，刚才的事让你受委屈了，不过你放心，我之前拒绝你，并非嫌弃，而是我的身体确实虚弱到不允许我行房事。是我唐突在先，对不起。你没做错任何事，不用同我说对不起。现在可以告诉我你的名字。沈元甫。元甫，夜深了，今晚委屈你在此歇息，明日我让人给你另做安排。顾书白，我会让你长命百岁的。糟了糟了，天亮了，得赶紧去生火。元甫，你可以多歇歇。父亲去上朝了，母亲今日要去寺庙替我祈福，无需给他们敬茶。夜未央繁星落眼光，是一段柔软的光。小侯爷，你的身子已经损耗很严重了，老夫只能多开几副药稳着。另外，还请你一定要保持心情放松，切莫劳神，不然便是大罗神仙来也救不了。为了我这破身子，爹娘挂念多年，我就是个累赘。或许一死了之也是好事。风华正茂的年纪，若是有选择，谁不想好好活着呢？元甫，你醒了？肚子饿了吗？我让人给你准备了膳食。好多好吃的。你不吃吗？我早就没有这些口腹之欲了。倒是你，吃慢点，不够厨房寒碜。昨天不是说要去把聘礼抬回来吗？你可以同我一起去吗？不行，小侯爷身体虚弱，已经很久不外出了。一个人总是被困在府中，吸收不到外界的养分，又怎谈好好活着呢？可是我爹他们都不待见我，我一人回去。我陪你去。安安，去备马车。是。原来外面是这样子的，很热闹，温馨。
其实我也从没有逛过街，等哪天有时间，我们可以一起出来玩。死丫头，你来做什么？难不成你还真想把那些聘礼抬回去？我养了你整整10几年，你就这么报答我？你个白眼狼！我虽没有生下你，却也将你当亲生骨肉对待。青青更是与你情同姐妹，什么好事都念着你，你却这般伤我们一家人的心。一家人？你们贪慕虚荣，拿侯府的钱财卖女的时候，怎么没觉得我们是一家人？昨日你们不顾我死活，签下断亲书，我同你们就已经没有任何关系。今日我不过是来拿回属于我的东西。什么你的东西？那些都是给青青的嫁妆，你敢拿走，看我不教训你！沈老爷，我还没死呢，轮不到你替我教训人。小侯爷，您怎么来了？哼，我不来，还不知道你们要怎么对待我侯府的少夫人。小侯爷教训的是我们嘴笨，才一时说错话。知道说错话了，还不同我夫人道歉？是等着我让人教你们吗？少夫人，对不起，还望你大人有大量，原谅我们。对不起，少夫人。你平日就住这儿？我娘死后，我爹就一直不待见我。后来继母进来，又有了继妹，这个家就彻底没有我的位置。他们仗着我爹偏爱，总是变着法搓磨我。直到刚刚看着他们跪在地上的那一刻，我才真切的体会到有人撑腰的感受原来这么好。顾叔白，10几年了。我一直像个透明人一样在这个家里苟活，挨饿受冻是家常便饭，受了委屈连个哭诉的地方都没有。今天是我有生以来第一次听到有人对我说对不起。我不过是个半只脚踏进棺材的累赘，连这副残躯都不知能撑到几时，算什么成？不，顾叔白，你看清楚了吗？你不是累赘，更不是什么随时会碎的病秧子。你是我的靠山，只要你在，我就不会再被人欺负，不用再回到那个冰冷的深渊里去挨饿受冻。你的靠山？对，是你把我从那个泥潭里拉出来的。所以，顾叔白，为了我，你也要好好活着，好吗？这些年，我一直蜷缩在父亲和母亲的保护下，像个一无是处的废人，连我自己都厌恶这副残躯。可这是第一次，竟然有人告诉我，我的存在是有用的。我这短暂而荒唐的余生，真的可以成为他的避风港吗？好，我答应你，我会好好活着。一言为定。慢点，小心台阶，马上就到房间了。你放心，我既然说了要你长命百岁，就绝不是在诓骗你。娘在嫁给爹之前，曾是药神谷神医的药童，她整日试药，阴差阳错间竟生出了极为罕见的特殊体质。只要体质主人愿意，便有生死人肉白骨的奇效。而我生下来便继承了这种体质，这也是我最大的底牌。今日去沈家前，我已经私下询问过大夫，顾书白的身体常年受毒性侵蚀，宛如风中残烛。若强行治疗，只怕病没治好，命先没了。在此之前，我必须亲自出马，先帮你把这副破败的身子调理出底子来。
是一般的狠，那身段，那气度，连咱们侯府的一等大丫鬟都不如。若不是小侯爷身子不好，需要冲洗，哪轮得到他这种身份飞上枝头变凤凰啊？可不是嘛！听说原本要嫁过来的是他那个娇滴滴的妹妹，人家嫌咱们少爷，这才让他来顶包的。这种程度的冷嘲热讽算什么？在沈家时，比这难听100倍的话我都听得耳朵生茧了。随他们说去吧，只要能治好顾舒白，什么都值得。少夫人留步，少爷的身体金贵，你这是端了什么不明不白的东西想往里送？少爷的药那可都是大夫根据脉象特别开的方子，每日都有专门的药童精心熬制，就不劳少夫人在此瞎费心了。这药是我亲自照着古方配的，对小侯爷的身体大有不益。你先让开，这药趁热喝才有效。大有裨益。少夫人别怪奴婢说话直，您这般端进去，若是少爷喝了出了什么好歹，我们这些做下人的可担待不起。我明白你的顾虑，既如此，我们可以先请府里的大夫来查验一番。若是大夫说没问题，我再端进去给他服下，如何？请大夫？你今日大张旗鼓带着小侯爷去外面鬼混，回来少爷就累倒了。你一看就是没安好心。大夫整日都在研制保命的汤药，忙得脚不沾地，哪有时间因为你这种小事跑一趟？识相点，就快端着你的脏东西滚走，不然别怪我告到侯夫人那儿，让你从哪儿来滚回哪儿去。我竟不知这侯府何时多了个主子，敢对着少夫人指手画脚了。小侯爷，奴婢不是那个意思，奴婢是在为您考虑啊。谁知道他这身份低微的人，会不会在这里面下毒害您？少夫人为了我的身体日夜考虑，你却不尽主子恶意揣测。来人，拖下去领20大板，直接发卖出府。侯府不需要这等刁奴。小侯爷饶命啊！奴婢知错了。少夫人，您说句话呀！是奴婢该死冒犯了您，奴婢知错，求您大发慈悲放过我一次，我以后再也饶命啊！你是我的妻子，这侯府上下没有任何人可以欺负你。以后若是还有人敢对你不敬，不必忍耐，直接按家法处理就是。万事由我替你担着。我知道了。外面风大，你刚喝了药，赶紧回屋躺着。你刚刚喝得那么痛快，就真不怕我医术不清，在药里下毒把你毒死吗？我相信你。顾书白，你对我这么好，那是不是以后我让你干什么，你都会乖乖照办？为了让你的身体更快恢复底子，药补不如食补，食补不如动补。从今天起，你每天早上都要跟我一起打拳。打拳？夫人，为夫这身子骨怕是……少废话！我先给你示范一遍，看好了。
你了。手抬高，背挺直。抱歉，夫人，我确实不太能站起来了。没关系，第一次能坚持这么久已经很厉害了。万事开头难，之后一定会越来越好的。我陪着你。对，慢一点。天天如此，说的这么清楚。手腕再沉一点。听说少夫人疯了，每天逼着小侯爷在院子里瞎折腾。可不是嘛，用了那么多名贵药材都不管用，难道指望打个拳就能把人救活？小侯爷也是，居然跟着他一起胡闹。禁忌寄宣仇山中。岳父，今日是花灯节。是啊，我都忘了日子了。你来侯府之后就一直守着我，也很久没有出去了。上次不是说要一起去逛街吗？今晚我带你去逛花灯节吧。可是你的身体……我的身体已经好多了，多亏了你这半个月的悉心照料，我也想出去走走，透透气。好，那我们晚上一起去。你看那边，有人在喷火，很热闹。顾书白，你在这等我一下，我去买盏花灯。好，我在这里等你。老板，我要这盏。哟，这不是我们的侯府少夫人吗？不在府中给病秧子端屎倒替，还有闲情在外面逛花灯节呢。这风是什么个人啊？不愧是当了侯府的少夫人，见到妹妹连话都不说了。可那又怎么样呢？一个早死鬼，哪能同我未婚夫做比？我未婚夫可不仅中了举人，还拜入丞相手下做门生。我往后定是要比姐姐你过得好的。你明知道我是小侯爷，还敢对我出言不逊，是想要挨板子吗？你怎么来了？不是让你等我吗？我看你久久未归，怕你出事，这才寻来。阿峰，举人裴风，小侯爷这般仗势欺人，怕是有些不妥吧？我没事的，我们回去放花灯吧。是他率先对我夫人，对我，对整个侯府出言不逊。我爹可是圣上亲封的永安侯，他对侯府不敬，就是对圣上不满，不该罚吗？既如此，杖责20大板吧。阿峰，我怕。天子脚下，岂容你滥用私刑？那正好，请两位同我去宫里走一趟，圣上自有裁断。青青只是无意冒犯，若小侯爷非要计较，那这20把板我来挨。阿峰，得罪了裴举人。夫君，那裴风毕竟是丞相的门生，你刚才为了我当众杖责他，会不会有什么不妥？若是丞相借题发挥，给侯府找麻烦怎么办？既是丞相的人，那就更该打了。夫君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不是说要去放花灯吗？
再不走，河边的好位置可就要被人抢光了。把你的心愿写上去吧。听说在这花灯节的护长河里许愿，最是灵验。放吧。怎么不睡一会儿？今天逛了这么久，累了吧？不累，今天是我长这么大过得最开心的一天。谢谢你，夫君。傻丫头，我是你夫君，护着你让你开心，本就是我分内之事。更何况那些欺负过你的人，我一个都不会放过。少爷、少夫人，你们可算回来了。夫人已经在济安堂等候多时了。母亲这么晚还没歇息，可是出了什么事？夫人听闻了今夜在花灯街上发生的事情，特意吩咐属下在此等。夫人请少夫人立刻去一趟济安堂。母亲定是觉得我过于冒失了，我带着夫君去逛花灯，害得夫君劳累不说，还惹出了这么大的乱子，当街打了丞相的门生。母亲向来以大局为重，这次定是要狠狠责罚我了。别怕，今日之事错不在你，母亲与人为善，只是在我的事情上会冲动些。你放心去吧，母亲不会为难你的，我等你回来。儿媳见过母亲，夜深了，不知母亲唤儿媳前来，有何吩咐？起来吧，坐下说话。这几天你一直带着舒白在府里胡闹，他还特意请了管家来知会我，让我莫要插手你们院子里的事。也不知你到底给他下了什么迷药。他一向温和隐忍，今日竟然为了你，在花灯节上大动干戈。母亲，儿媳没有给夫君下什么迷药，那些都只是调理身体的补药。儿媳所做的一切，都是希望夫君可以好好的活着。好孩子，你过来，坐到我身边来。我没有怪你的意思，那日是我太冲动了。这半月来，舒白的改变我都看在眼里。他以前总是死气沉沉的，可自从你来了之后，他有了生气。如果这些改变都是因为你，那我也认了。丞相府和我们侯府一向不对付，外人都以为舒白是天生胎里不足带出来的弱症，但其实是因为我在孕中被丞相府的人暗中下了毒。既然是下毒，为什么不曾报官？丞相府权倾朝野，加上没有任何实质性的证据，便是告知了圣上，也奈何不了他。侯府只能咬碎了牙，和着血往肚子里吞。我告诉你这些，只是想让你不要有压力。便是治不好舒白，也不要难过。这么多年，我们都尽力了。看他这段时间过得这么开心，我已经很满足了。这手镯是侯府的传家之物，就当是之前那日的欠礼。以后你就是侯府名正言顺的少夫人。顾舒白，这些年你过得很辛苦，他们怎么能那么坏？但是没关系，就快结束了，我绝对不会让你有事。只要再精心调理7天，届时我便能利用自身特殊体质，彻底拔除他体内的寒毒。顾舒白，你感觉到了吗？你的身体已经不似初见时那般寒冷，
带着温热了。今晚我会给你一个天大的惊喜。那也应该是我先赠予你，打开看看，喜不喜欢你的生辰礼物？你怎么知道今日是我的生辰？我派人去查了，关于你的过去，我都想多了解一点，以后才能更好的保护你。福儿啊，这是娘特意吩咐厨房给你做的长寿面，等会儿你爹回来了，咱们就开席。多谢娘，让您费心了。往日爹下朝，这个时辰早该到家了，今日怎么耽搁了这么久？许是朝堂上有要务绊住了脚，咱们再等等。王公公，您这是？圣上有旨，永安侯涉嫌勾结外敌，意图谋反，即刻命锦衣卫搜查侯府，任何人都不得阻拦。怎么会这样？不可能！侯爷一腔忠勇，半生戎马都在为圣上征战，他怎么会干出这种事？这一定是诬陷，一定是有人陷害侯爷！母亲。公公，家父的为人，朝野皆知，这其中是否有什么误会？还请公公明示。哼哼，小侯爷，您就别费心思了。今日朝堂之上，丞相大人亲自呈上了铁证，指明永安侯涉嫌谋反。如今永安侯已经被打入天牢，暂且关押，等候大理寺卿彻查此案。圣上有言，若查无实据，侯爷自可平安归家；可若查出确有其事，那可是诛九族的大罪。侯爷啊，娘，您醒醒，快去请大夫，快去！大夫说娘只是气急攻心，暂时没有大碍。锦衣卫把侯府翻了个底朝天，什么也没找着。舒白，我们一定还有机会的。没用的，此事定是丞相从中作梗。他布下这个死局，就是冲着我们永安侯府来的。他既然敢在朝堂上发难，就必定准备的天衣无缝。侯府这次怕是挺不过去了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现在给你和离书，派人将你送走。我有一好友在江南行商，定不会亏待你。以后你要好好活下去。顾舒白，在你眼中，我就是这种贪慕虚荣的人。现在侯府倒了，我就要弃之不管吗？丞相敢动手，必然是做好了万全的准备。元福，我只是怕护不住你。你说过要陪我过以后的每一个生辰的，你怎么能言而无信让我一个人走？没有你，我一个人逃到江南去，行尸走肉般的活着，又有什么意义？元福，这对你不公平。你才刚脱离沈家那个苦海，不该陪我死在这里。顾舒白，你听好，我们是夫妻，生同亲，死同血。只要还没到最后一步，我就绝不退缩。如今圣上还没有直接抄家，便代表我们还有翻盘的可能。我会陪着你，陪着母亲一起等父亲回来。元福，谢谢你。诸位，侯府今日确实蒙受了不白之冤，但侯爷光明磊落，绝无谋反之心。如今大理寺正在彻查，侯府还没塌。少夫人，不是我们不念旧情，可这是灭族的大罪啊！我们上有老下有小，实在不敢拿命去赌啊！我理解你们的苦衷，若有谁想要离开，去账房结算月钱，立刻走人，我绝不阻挠。但如果愿意留下，与侯府共度难关，我沈元妃在此立誓，只要侯府洗刷冤屈，日后必许以重诺，绝不亏待各位。
奴才愿与侯府共存亡。你这几天怎么把自己折腾成这样？好不容易养回来的身子又败下去了。就算要查明真相，也不能不要命啊！丞相提供的证据太全面、太滴水不漏了，我们根本找不到突破口。大理寺卿也是丞相的门生，就算有破绽，他们也会掩盖。难道就没有别的办法了吗？要救我爹，救侯府，也并非没办法。顾书白，你要做什么？元父，我好累，想要抱着你歇歇。等我。这是哪儿？啊！我怎么在这儿？你要带我去哪儿？夫人莫担心，只是侯府在外的铺子出了问题，小侯爷要夫人去处理。停下！给我停下！顾书白呢？他去干什么了？下！你若再走，那我当场死在你眼前！夫人，您别逼我了。小侯爷想要做什么，我也不知道。但他交代过，他要进宫面圣。若圣上不见，他便去敲那登文鼓。快，掉头回京城！永安侯为圣上征战四方，稳固江山，定不可能谋逆造反。请圣上明鉴，还永安侯清白。你怎么又回来了？哟，这不是我们的小侯爷吗？怎么这般狼狈？敲登文鼓鸣冤啊，那可要先杖20大板。小侯爷身子骨这么弱，万一死在棍下，下官岂不是罪孽深重？裴凤，你是在蓄意报复！哈哈哈哈，这是一直以来的规矩。纵使小侯爷身份尊贵，也不能不尊。小侯爷若是不愿，大可离开。20大板，我受得起。顾书白不行的，你受不住的，我替你受。元父，这段时间你带我打拳，我觉得身体好了不少。我不能放任我爹不管，你为我做的够多了，不能再牵连你。放开我，顾书白！别哭，等我一起回家。书白，书白，你醒醒！安，快来帮忙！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永安侯一案尚在查实，然边境未宁，叛军猖獗，朝廷正值用人之际，授永安小侯爷副将一职，命其3日后随军出发，前往边关平叛。若能立下战功，则既往不咎。
钦此。臣夫接旨，替父谢主隆恩。哎呦，姐姐，这可真是太惨了！看来你还真是个灾星命啊！在家里先是克死了自己的母亲，如今这刚嫁入侯府，又把侯府克得满门抄招，连小侯爷都被你克得要去边关送死。沈元福，你竟敢当众行凶！沈青青，你过去在沈家如何欺我辱我，我不同你计较。可以后，你再敢在我面前口无遮拦咒我夫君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，哪怕是同归于尽。滚！我苦命的儿啊！你这是造了什么孽？你这身子骨如今受了这么重的伤，皇帝还要你去边关打仗，这不就是要你的命吗？大夫，求求你，一定要救救他！快把夫人扶回房中休息，熬些安神汤备着。夫人，药在此，老朽告退。别动！你不要命了吗？元福，对不起，让你担心了。我没有想要瞒着你，我只是想面见圣上，替父亲鸣冤。我也并没有想过会这么冒险。是丞相，他一直在旁边做推手，步步紧逼。他想要我爹死，想要我死，想要我们整个侯府满门抄斩。可是元福，此去边关生死难料，我不能拖累你。明日一早，我就让阿安送你离开。顾书白，你相信我。书白。怎么连鞋都不穿就跑出来了？着凉了怎么办？元福，我不知道你做了什么，但我知道以后我的这条命就是你的了。我不要你的命，我要你平平安安的回来。你只管放心去，我会守好侯府。你在前线，切莫为家中分心。元福，等我回家。全军听令，出发！神明庇佑，愿他平安顺遂，长命百岁，得胜归来。少夫人，沈家派人送来这东西。那送请帖的丫鬟嚣张得很，说什么请少夫人去沾沾喜气，不然以后小侯爷死在外面，可就没机会沾喜事了。我气不过，把他打出去了。裴风，他是丞相的得意门生，关于边关和丞相的动向，他一定比任何人都清楚。少夫人，那沈青青摆明了是想当众羞辱您啊！去，哪怕只有一丝能打听到舒白消息的可能，我也必须去一趟。侯夫人，请随我来。这不是侯府的少夫人，她竟然还有闲情出来参加婚宴，小侯爷在前线可生死未卜啊！
就是因为生死未卜才要来啊！这婚宴来的都是些不差钱的主，说不定能捞个人接手呢。这是……多谢各位赏光，薄酒一杯。大人腿上的伤，遇风寒时可还是否会疼？早就听青青说你惯爱抢她的东西，如今竟连救命之恩也要占为己有吗？小侯爷知道您这般三心二意吗？怕不是会气死。砀山岭极为偏僻，平时连个鬼影都没有。沈青青身为深闺小姐，为何会孤身一人出现在那里？而我会去，是因为我娘的坟冢就在那座山上。去年我娘忌日，你在上山岭跌落断崖断了腿，我背着你走了5里山路去医馆，掏空碎银为你抓药。你短暂清醒时，将这枚玉佩强塞进我手里，但这玉佩后来被沈青青看见，强行抢走。大人如今跟在丞相身边，是非真假一查便知。喂，随军将领名单上，同舒白一同担任副将的，有1人姓魏。少夫人，前线来报，小侯爷的先锋军中了埋伏，困在四谷断水断粮5日了，全军覆没，是在朝夕之间。少夫人，舒白若是不在了，我活着还有什么意义？就让我这样随他去吧。丫头，你可算醒了！你知不知道你突然晕死过去，差点把娘的命都给吓没了？娘，舒白她，我不想活了。你这傻孩子说什么胡话？你都是个有身孕的人了，怎么能这般不注意自己的身子？您说什么？身孕？大夫刚刚来看过，你已经有1个多月的身孕了。好孩子，你肚子里是舒白在这世上唯一的血脉，你一定要为了这个孩子坚强起来啊！舒白，你听到了吗？我们的孩子今天很乖，没有折腾我。大姐，大姐！少夫人，小侯爷突围了，不仅突围，还率军反杀，大获全胜，现在正率领大军往京城赶呢。谢天谢地，我就知道他绝不会轻易倒下的。拦住他，不许硬闯侯府！让开！我有要事见你家少夫人。裴峰，你这个丞相的走狗，敢擅闯永安侯府！沈元府出大事了，丞相要反了！裴峰，你之前给我的消息差点害死舒白，你觉得我现在还会相信你这个丞相的门生吗？我去查了，是我认错了救命恩人。我知道你的疑虑，但你不知，我的初心便是为民立命。这段时间我已经看清了，丞相他与我的初心是背道而驰的，我不想再帮他了。小侯爷他们虽然在往京城赶，但还需要一点时间。丞相已经决定今晚就逼宫，他下达的死命令就是派人抓你去要挟小侯爷。你现在赶快跟我走，我带你出城。好，安安，备马，我们立刻走。是，少夫人。给我围起来，一只苍蝇不准放出去！跑啊！怎么不跑了？我在这儿等你们很久了。沈青青，你这个毒妇，你简直无药可救！裴峰，我对你死心塌地，你却连碰都不肯碰我一下，原来是在外面偷腥啊！丞相已经知道你是叛徒了，只要我把你们俩抓到他面前，我就是头等大功臣，荣华富贵都是我的。沈青青，你真是可悲，靠着偷来的恩情和背叛国家换来的荣华，你真以为能坐得稳吗？贱人，你敢看不起我，我要杀了你！你们都给我上，把这2个拿到暗中！保护少夫人！
丞相意欲谋反，圣上有令，将叛军一律诛杀。元妃，我回来了。对不起，让你受委屈了，我再也不会离开你了。你送来的消息我收到了，多亏了你，我才能将计就计拿下丞相的眼线。这段时间我满脑子想的都是你，只要一想到你还在等我，我就不敢死。只要你平安归来，我就什么都不怪你了。顾书白，你还不知道吧？你要当爹了。当爹？我要当爹了！岳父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我要当爹了！我要当爹了！谢谢你，元父，谢谢你！去年的花灯节，我在这条河边发誓要护你周全。今年，你想许什么愿望？岳父，